如果一只只会屏蔽的猩猩根本不是哥斯拉的对手，那最佳的解决办法就是再给他一把上古兵器。太平洋大战中被人类圈养多年的金刚差点被哥总直接带走。为了不在惊动哥斯拉，从而顺利到达地心，美军只好动用几十架飞机，吊着上百斤的金刚飞到了南极。然而刚刚恢复的金刚也是一脸的懵逼，他望着周围白茫茫的一片，似乎也不知道该何去何从。直到可以和他交流的女孩泽雅给他指出了一条明路，于是金刚便果断地冲进了通往地心的隧道，而大壮他们也急忙坐进反重力飞船紧随其后。 只见隧道的尽头，一道发光的虫洞不断吞噬着过往的一切，而那正是通往地心的入口。在经历了一段光怪陆离的传送后，众人终于到达了传说中的陆地——地心世界。只见这里天与地都布满了生机盎然的自然景观，更有数不清的上古生物在这里盘根错节。然而，众人还没回过神来，下一秒就遭到了不明生物的突然袭击。 没想到定睛一看，那居然是一条会飞的参天巨蟒。紧接着，飞蛇张开血盆大口，就朝着大壮他们袭来。幸亏金刚及时一把抓住蛇尾，随后一个过肩摔，便狠狠地摔在地上，当场就送对方领了盒饭。另一条飞蛇还打算背后突袭，结果下一秒就被金刚顺势一把撞飞。飞蛇回过神来，便再次扑向金刚。金刚急忙抬手防御，却不料下一秒竟被对方死死缠住，接着飞蛇收拢翅膀，就要将他活活闷死。 关键时刻，大壮他们果断出手相救，一时间无数导弹齐发，瞬间炸得飞蛇皮开肉绽。金刚趁机挣脱束缚，随后抓住飞蛇的脑袋就将它裹成了一团，紧接着便是一顿疯狂输出。 最后还不忘扯下飞蛇的脑袋来补充一下刚消耗的能量，吃饱喝足后，金刚又继续朝着地心的边缘进发。冥冥之中，似乎有一股强大的力量在不断的指引着他前行。最终，金刚来到一处山岳之巅，而这里的重力恰好与对面形成了微妙的平衡。只见无数充满蓝色的碎石漂浮在半空，金刚好奇的伸手一碰，结果碎石便顺势掉向了地心的另外一侧。金刚好像明白了什么，接着便张开双臂，纵身一跃。 随着他缓缓地来到对面，只见一座巨大的石门赫然出现在众人面前，而石门的上方，一只血红的掌印依旧栩栩如生。金刚若有所思，接着便将左手按在了掌印上方，果然在指纹的配对下，巨大的石门瞬间应声而开。没想到时过多年，金刚又终于回到了自己的故乡，但此时的大厅里已经空空荡荡。金刚大声呐喊，却没有任何回应。随后，他默默地来到大厅中央，终于看到了属于他们金刚一族的武器——开山神斧。接着，他拔出战斧，仰天长啸。 没想到这是战斧突然发出一股蓝色的光芒，金刚看向地面的凹槽，立马便明白了其中的意义。只见他将战斧放入凹槽，伴随着一股能量的突然涌入，一瞬间，王座周围的战斧都同时迸发出同样的光芒。原来这些战斧都是用哥斯拉的背鳍打造而成，而这里就是战斧充能的地方。眼看他们终于找到了地心的能量之源，军方立马搬出机器人采集了能源的样本，却不料这一行为彻底惹怒了远在地面的哥斯拉，似乎是感应到威胁的来源。哥总蓄出一口大招，然后朝着地心便喷涌而去。 没想到，仅仅几秒钟的功夫，哥斯拉的原子吐息就贯穿了整个地壳。哥总冲着地心一声怒吼，似乎在警告对面不要乱来。但金刚却彻底陷入愤怒，毕竟他才刚刚找到了家园，结果下一秒就被对方一把摧毁。眼看新仇加旧恨，这一次他无论如何都要双倍奉还。说完，他捡起战斧，朝着地心的另一端便杀了过去。